你知道小 A 在上网的博主吗？不久前，他的账号被全网下架。小 A 没有打赏，没有带货，没有卖课程，他只是单纯的展示自己的生活。一间逼仄的出租屋，3块钱一餐，网吧里日夜颠倒，这样的真实却成了他的原罪。因为他的存在会让人看到，原来 NPC 也能拒绝打怪升级，不走剧本，而这才是系统最害怕的。在这个社会主义 online 巨大的游戏里，每个人都以为自己是玩家，能自由选择职业，能掌控命运，但事实是，你只不过是个 NPC。你的出生、教育、职业、工资、纳税、买房、结婚生子，全部都写在游戏的脚本里。你每天打怪升级，可经验值能掉多少，金币能分多少，早就由系统算好。在这里，躺平不是最大的错，让别人看到你躺平才是。因为一旦有人公开按下暂停键，其他 NPC 就会开始思考，他为什么能选择躺平？竟有这种生活方式，那为什么只有我活得这么累？为什么我的人生只能这样？而一旦思考启动，就会问，他们说的劳动最光荣，可是我的劳动剩余价值去了哪里？我拼命加班创造了多少？自己能分到多少？是谁躲在我身后不劳而获？再往下想，人们就会对比，看看朝鲜，全民拼命劳动却依旧饥饿，而唯一能养出胖子的就只有金氏家族。肥胖不是因为体质，而是因为特权；瘦弱不是因为懒惰，而是因为制度掠夺。人们流血流汗换来的只是王朝延续。小 A 只是展示真实，就被全网消音。而在美国的丁胖子讲师同样展示不上班躺平，却能够自由发挥，甚至靠此变现。同样的华人，同样的躺平生活，一个真实被删除，一个表演被包容，差别不在个人，而在制度。真正的现代社会应该是包容差异，允许选择，而不是强迫一致。每个人都有无限的可能，而不是只有一种生活方式，一个共同目标。只要不伤害他人，不违反法律，就应该有权利选择自己的节奏。可以努力打拼，也可以享受生活；可以追逐梦想，也可以安静躺平。真正的自由不是必须成为谁，而是可以成为自己。这才是现代社会应该给予每个人的尊严。所以，中共害怕的从来不是偷懒，而是偷懒引发思考，思考引发对比，对比引发觉醒。因为一旦 NPC 开始这样头脑风暴，这场名为社会主义 online 的游戏就会在思想的暴风雪中彻底崩溃。我是海迪布，如果你也厌倦了被当成 NPC， 如果你也想找回属于自己的思考和自由，欢迎点赞订阅本频道，加入暴风雪行动。您将是我们第154位伙伴，让我们一起披上白衣，逆风而行。